乡亲后早，欢迎收看今日4月初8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一开始，咱来关心4月初10是台湾关系法生效43周年。美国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就本是讲要带团来咱台湾访问，用行动表达美国对台湾的支持。但个佩洛西伫昨昏传出已经未到，即马访问亚洲的行程会延后。那美国副国务卿雪曼是公开表示，台湾关系法明定讲无接受中国用武力入侵台湾，美国有能力会当反制。那美国的财政部长耶伦嘛表示，准讲中国入侵台湾，中国会亲像俄罗斯共款，互美国制裁。4月初10是美国的台湾关系法签署生效43周年。传讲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会伫即天带国会议员团，伫结束日本的访问行程了来台湾访问，双方无正式也无访问。对于相关人士的邀访，如果有具体的进展，那外交部呢，我们会在适当的时候来对外的说明。中国外交部呛声讲，佩洛西若真正来台湾访问，会造成死的严重性。这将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规定，严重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严重冲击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严重错误信号。中国坚决反对，已经向美国提出严正的交涉，后果拢由美国负责。不过佩洛西伫初7团讲确诊新冠肺炎，访问亚洲的计划延后，访问台湾的计划恐吓会被拍乱。不过美国搁在展现挺台湾的态度。美国财政部长耶伦虽然伫咧众议院听证会讲，若中国武力反台，会用所有的制裁工具制裁中国。That you're open to all tools available in the event that China moves aggressively towards Taiwan. Absolutely. I believe we've shown that we can. In the case of Russia, we threatened significant consequences. We've imposed significant consequences. And I think that you should not doubt our ability and resolve to do the same in other situations. 要安怎制裁，耶伦无讲甲正明。因那美国副国务卿雪曼虽然伫咧众议院外委会听证会强调，美国一中政策指引，包括台湾关系法，未接受中国武力反台，美国要能力反制。雪曼希望中国会当对这个俄乌战争学到对的教训，并且讲美国正伫咧检讨做法，改善对台湾军售交汇效率。因那美国的印太经济架构是不是邀请台湾？雪曼讲，美国也未对会员国家做最后的决定，不过将会包括有高标准承诺的伙伴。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一个上新的消息，这是彭明敏先生伫今日透早5点59分过身，才甲99岁。彭明敏基金会发布上新的消息，表示彭明敏先生伫4月初8今日透早5点59分过身，伊才甲99岁。伊在世时有欢故，后事一切简单，无要办任何形式的丧礼。若火化了后，伊会待伫高雄盐埕教会的墓园。彭明敏是高雄人，是台湾民主化发展的见证者，嘛是参与者，而且是上具代表性台湾独立运动的头人之一。伊捌伫海外流亡20多年，1992年的时，台湾民主化了后，返来咱台湾。1996年嘛，捌代表民进党参选总统，真侪人叫伊台独教父，一世人为咱台湾付出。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新增加382个本土病例，这是今年上济。其中新北市有111例，台北市有87例，高雄有59例。指挥官陈时中是表示，随着来这1-2个月内，咱国内疫情会达到高峰，确定病例一天有可能会超过1500例。环保人员伫桃园八德区公所外口的道路详细清扫，因为出现确诊者行踪，而且是八德区公所一个员工，是否紧急考虑相关接触者个批下采检，防止疫情进一步拓开。这个八德区公所的某员工，他是在这个快筛阴性，那么昨天这个 PCR 采检为阳性，那因此昨天立刻进行疫调匡列。
桃园市政府这么紧张，唔是无关心，因为国内本土疫情搁从今年以来一天升悬，初次增加382个本土病例，分布伫全台17县市，其中以新北市111例上济，第二是台北市87例，高雄市59例，基隆市41例，桃园市28例。指挥官陈时中承认，疫情可能伫1-2个月达到高峰，确诊人数会比1500例更加多。高峰可能还要更多。好，那个量是怎么样来做估算？就是以我们现有的，好，不管我们是病房或是我们的急检所，好，能够承受的量。本土疫情滚到社区真侪所在爆发，已经连续7天，一天确诊数超过100例。但是中头一摆承认要全面清零已经不可能。清零是不可能，那未来在形式上一步一步往上走。对不对？那就必然会跟病毒共存的时候在，但这段时间我们就是努力的，好来做，把疫情控制到它不要说突然爆发式的指数型的成长。因应本土疫情爆发，而且99%确诊者是轻症或者是无症状，指挥中心要修订轻症染疫者居家照护指引。目前新北市已经表达有意完成试办，现在的量能都还承受得住，还没有到那个点。好，那第二个，这一定要有一个示范，然后让大家开始在做的时候能够很安心。那为什么会新北市？因为新北市的市长侯市长，他跟我表达说他有这样的意愿。另外，考虑最近越南航线航班落地采检阳性率悬，指挥中心宣布，为即麦开始到5月初6一个月期间，为越南入境的越南、越籍甲越地等航空旅客，除了坐飞行机进前2天内PCR阴性报告以外，依然要安排旅客增加坐飞行机进前6点钟内抗原快筛报告，由航空公司指派专人监督旅客快筛。另外，为加速体检量能，国内快筛甲PCR核酸检测会交互使用。提悬效率，为了让大家用真少摕到快筛试剂，也无排除定用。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新北市伫昨昏是新增加111个本土病例，这是全国上济。其中3级的国小老师群聚案，佫增加28例。若伫台北市，昨昏是新增加87例。目前有9间酒店17人去会着，商业处即马要求业者爱停业3天进行消毒。家人的部分，昨昏家人新增加41例。家人市政府嘛讲对今仔日开始，因要实施分流，踮厝内办公。全台疫情退烧，北北基初市合计有239例本土确诊，占全台382例本土确诊的6成多。新北市增加111例本土案例，卡店、骗补、设置的素食店、健身房等，像三级案就增加28人确诊。土城警分局也有警员确诊，驻地就加强清消。另外，确诊者甲外县市相关的就有43例，其中台北市相关的31例，基隆市相关3例，新竹甲台南相关各有2例。28人里面有7个是阴转阳，不管是新北市匡列到外县市，或者外县市匡列到新北市，我们都要共同的面对。外勤单位亦实施分组分流，各分组以人员不接触、交接落实清消为原则。家人的疫情也有升悬，增加41例环保人员也加强确诊者家庭的清消。41例中，工地案各增加35例，小吃店案2例，教会案2例，航空相关3例，感染源等待厘清的有12例。为了避免疫情影响市府运作，市府宣布初八开始启动分流地处办公模式。我们从明天开始启动分流居家办公的一个机制。我们会把同仁分 A 班跟 B 班，正副首长也会做分流哈。另外，台北市增加87例确诊，58例疫调中，其中亚联会馆案增加1例。因为到今已经有9间酒店17例确诊，商业处已经要求相关工作人员全员快筛，环境清消停业3天。这17例当中，居住在台北市的有9例。那外县市有8例哈，那本市的这个商业处也进行相关的一个场域的一个管理。北市府表示，为了因应疫情，将调整停课标准。南港全市有4个行政区，达到1/3学校全校停课，会考虑全市停课。北市教育局再次表示，全市学校停课标准，也毋过也讲会搁甲教育部讨论。记者综合报道。那
高雄昨昏是新增加59例，其中有33例甲特殊的5龙中所群聚案有关系。目前高雄有2间会馆发生群聚感染，所以病例数可能唔那安尼，疫情会阁拖开。若家己昨昏有增加8例，有1例是中正大学的学生，另外7例是平安夜拄入伍的阿兵哥。华兵青装备伫营区进行大消毒。嘉义县府公布，初7增加8例，其中7例是10军团将中营区拄入伍的新兵，累计到今，这个营区已经有9个人确诊。另外1例是中正大学学生，学校也赶紧大清消。经过疫调，这名确诊学生因为春假并无入去学校，目前库列16名师生。那他到外县市，跟他们社团的人去旅游。那同团的大概7个人里面，就我们所知道，有5个人确诊。高雄疫情方面，初7增加59例确诊，敢若3间5路场所的群聚都有33例，其中确诊女歌手所引申的雅阁会馆群聚占17例。雅阁会馆累计到今确诊已经达到46例。高雄市长陈其迈表示，引起2间会馆群聚的感染源已经找到啊。他在金巴黎跟雅阁，他都有活动的这个时间。我们发现这一位有上去唱歌，就跟我们这一位女萨克斯风手就密切的接触。苗栗县是增加2例确诊，其中1例伫刀份，是经营伴手酒店的陶家娘已经收治治疗。另外1例也无暗号，是刀份刀焕平营区拄入伍新兵。马甲关山营区确诊个案坐港班新兵专车说防感染。3月30号呢，在成功岭呢，搭游览车到苗栗的营区，曾经呢跟我们彰化县24999的确诊者搭同一个班专车。花莲县疫情也阁增加16例，其中14例是美食餐厅传播链，主治病院传播链是阁加1例。台中市也增加4例，拢是伫khu内地区隔离中确诊，无增加公共场合卡者也是接触者。疫情相关，各县市拢唔敢疏忽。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今本土疫情压悬，根据统计，目前全国有15个县市，139间学校传出疫情，是采取全校停课，也是部分停课。指挥官陈时中是坦白讲，即阵大规模的停课标准有伤过头严格啊，会搁甲教育部来讨论参详看敢要放零标准，后礼拜会定案。本土确诊病例这几天一直增加，疫情紧张。台中市长罗秀燕初7搁再宣布，自昨晚到4月30，高中及以下学校暂停跨县市的毕业旅行加校外教学，会看疫情再个检讨。还没有出发的团，大概有50个学校左右哈，我们都已经逐一的通知，请大家把他们的跨县市户外教学或者是毕业旅行哈，暂时延后。疫情清关了，全台湾的学校拢有新规定。贵人市直接宣布，高中及以下学校室内花场地暂停对外开放。台北市高中及以下学校假日开放室外，室内无开放。新北市小学室内场地暂停租借，要入来学校才做过2支有风车。桃园的各中小幼儿园只个暂停租借室内。台中、高雄高中及以下室内外拢暂停开放。台中市更加不互访客入来学校，但是中讲学校的防疫加停课标准拢要滚动式检讨。但我们不希望现在把，就是为了这种轻症的状况，把这学校的停课都把它停掉了，合理的放松。那可能如果有担忧的话，可能就用快筛来取代它的停课。但你快筛的结果有很多人是染疫，那你只好停。但是中讲大规模停课伤过严格，目前国内确诊大部分拢是轻症，像过去用围堵的方法已经无啥必要，应该优先考虑学生的受教权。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大甲妈出巡，最近真香下暗11点要起驾。庙方是规定工作人员，也有要采访的记者，拢要做过3档预防车才会当参加。若嘛呼吁信众有做好3档的人才去参加。毋过，这对一般的乡客来讲是无强制性，所以庙方嘛希望中央会当做出明确的防疫规定。伫咧庙顶头前排队摕小黄卡来换3 OK 卡，台中大甲镇南宫妈祖就要伫咧8号暗时11点起驾，展开9天8暝。经过4县市的绕境活动，
面对疫情的升温，绕境期间防疫会使做好无？有的人是甲家己交互新名，有的人是感觉真烦恼。免烦恼，干嘛做出门免烦恼？第几摆干嘛做社会出门啊？30多摆。疫情这么严重，然后我们真的很诚心去，难免也会怕说人多哈，这样子会有感染的风险。防疫做好就不会了啊。对，口罩要戴好啊，自我保护。起假前一天，大甲镇南宫董事长颜清标召开记者会，强调庙方已经配合中央疫情流行中心的防疫规定，要求全体理监事、工作人员、随行的采访媒体，拢必须要注3剂疫苗。但是对于广大的信众，颜清标坦白讲，只会当可抗，完全无强制力，呼吁中央应该要予大家更较进一步的指引。防疫指挥中心这是内行的。到目前为止，庙方虽然以最严密的标准自我要求，乃希望讲疫情指挥中心能在办理这个绕境上做出明确的这个指导与协助。镇南宫表示，今年的绕境全部拢规定爱挂喙罨，袂使用胶卡做阵食饭。原本准备2万张的3 OK 卡，已经予民众兑换了，目前搁再加印2万张。7号庙前的兑换柜台服务会延到暗时8点，8号是为早起的9点，会一直持续到9号半暝1点。记者台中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东北季风减弱，温度会比昨昏较悬淡薄啊。咱做伙来看温度。今日各地主要拢是多云到好天的天气，低温大约是17度至20度，日时西半部高温大约是29度，日时暗时温差较大。若东半部的高温大约是24度至26度，敢若东半部有局部地降雨。过到了后，西半部山区嘛有地降阵雨。明仔到后礼拜2的天气，拢甲今仔日差不多的。若后礼拜3，东北部基隆北海岸才会落雨。嘛要提醒乡亲，后礼拜4，阁有一波东北季风会增强，天气会转凉，北部、东北部会落雨。另外，即阵伫关岛南边海面上的热带性低气压，打算伫明仔会结束今年头一个风台马勒卡，应该看办势是未来咱台湾，抑阁敢会引进雨水，这部分爱阁观察。来看东南水泥顶一日咧拆高台时去地歹电塔，害双体清明连假交通运输车帮大乱。交通部长王国材就强调讲，东南水泥一定爱赔。经过统计，双体即马拍算要向东南水泥讨7800万的赔偿金，高雄市政府嘛要求爱赔600万。东南水泥是表示因会担起责任，嘛无排除要向施工单位来讨。若五一劳动节代替工会，即马是放调讲因无要加班。这部分交通部长是强调讲会继续甲工会参详，嘛会先规划应变。清明连假进前，当然暗头树都遭倒去，地海电塔造成高铁代替停驶，民众回乡受阻。交通部长王国材承诺会求偿到底。评估率开5点，办出营运状况了后，双体求偿7863万。高雄市府指控东南暗头公司欠缺企业责任，影响双体12.6万旅客。市府指出，专接调度费用，协助抢修甲清理求偿600万。高铁公司大概6680万，6680。那台铁是1183，对，所以说加起来差不多8000万左右。8000万左右。针对求偿金额超过8000万，东南暗头公司回应会负起赔偿责任，包厢有投保，无排除转向包厢求偿。又代替工会不班，交通部硬要送新公司发条例草案，发起5日劳动节无要加班，已经得到9成1350人连续响应，向前冲击处分。王国材表示，交通部有配套方案，启动公路转接机制，按过无期望加到迄一步。是4月中旬的时候，是会确定。4月中旬快到了。对对对。那就是下个礼拜嘛。对。好，因为我们那时候我会确定到他们这个不加班的名单已经确定了，我们再来处理。代替公司发出的条例，例如签照机场公司甲港务公司等，按过李委认为代替是国内大众运输工具，告需要甲国际接接。台铁有跟国际往来吗？没有啊，台铁是从头到尾都是国内我们自己运输的大众运输工具啊。也因此，我们在讲是说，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上面硬要画上一个等号？多角化经营是让它形成一个财务的正向循环，正向循环它可以做很多的改善。
王国才表示，互代替公司化甲多角化经营，用加做财务正向循环，有更较侪投资改善，也毋嘛代替加做亲像日本这国际有名的铁道公司。记者综合报道。该乡亲做伙看今仔日报纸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美国联准会拜三有公布3月份的会议记录，内底有显示，上近对5月份开始，会以每个月上侪950亿美金的速度来缩减资产负债，嘛会互升利息的速度变较紧，打算会采取更较激烈的手段来控制钱变薄、通货膨胀的压力。来看联合报。因为不过起，交通部是公告讲协定高铁上新的基本汇率会当调悬啊，这是交通部4冬来头摆调整。也毋过，台湾高铁敢未反映伫票价顶头，高铁公司是表示，即马这部分爱国评估，卖交互董事会来决。总共有起台北到高雄一抓车票上侪会当起104块。来看《中国时报》，行政院考请院长公告，已经退休的军公教人员，也是遗族的家属退抚金，对7月初1要调悬2%，这是2018年实施年金改革了后头摆启动调整的机制，有53万人适用。行政院昨昏有通过修正草案，提出5大方向，要打压差厝价，相当会罚款5000万。为了健全不动产市场，行政院初次宣布通过平均地权条例修正草案，限制预售屋也是新厝买卖。未来除了配偶直系、二等亲内帮系血亲以外，袂使转卖予第三人。违反规定会当按户罚50至300万。另外，针对有散布不实资讯、影响交易价、制造热销气氛进行炒作，拢会当按交易户数罚100至5000万。法案实施了后，投资者可能会小钱卖厝。以现在买方来讲，他就可以慢慢挑。那越慢挑，可是时间1分1秒都过去了，卖的人就很紧张。如果没有卖掉，就像我刚才讲的，他要投入更多的成本，把这个房子 hold 住。房地产大销业者是讲，投资者退场了后，家己大买厝也是无法度抬价，建材、地价拢起的情况下，厝价也是无法度落。当法虽然有阻挡的效果，但过要罚炒房较歹认定，建议直接提高本来的买物件买卖机制罚则。购屋的买卖机制啊。或代销经纪业的这个合法性，这个服务品质的部分，或者是在建筑业，咱们在施工的部分、家务纠纷的这个部分去规范，倒不如把这个违法的地方，它可以把这个罚款提升加重一点。行政院强调，这届修法希望会当健全房市，也是会当保障人民财产权甲契约自由，所以有特殊重大变故者，无伫限制换约的范围内。因为这个重大变故而导致他无力缴款的这个状况的发生，那在这个条件成就的情况下，当然就会同意他可以换约。草案修法重点也包括建立减记奖金制度，管制司法人买厝，改用申报登录。行政院后续会送立法院审议3读通过了后，才会正式实施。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确定病例是超过4亿9千万例，死亡人数是超过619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新增加531例，目前咱台湾即阵计共25756例。中国的病例无包括香港是超过16万例，日本超过689万例。韩国超过1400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超过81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超过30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2100万例，伫法国是超过2600万例。来关心俄罗斯入侵乌克兰这场战事，俄罗斯军队撤离乌克兰的首都基辅，也毋过风声讲这毋是撤兵，是可能要重新安排，准备发动一场更较大的大决战。乌克兰政府即马嘛呼吁乌克兰东部的当地民众要赶紧离开。基辅西北部城镇波罗江卡伫俄军撤离了后，居民陆续转来，无法度相信家己的厝拢毁掉，大楼一栋一栋，那亲像互人破败，拢交互炮弹过，民众的财产散归涂骹。虽然媒体镜头无翕到真侪人死伫路的，一寡居民也指证家己的厝边仔朋友拢死去，大声喊讲爱一命拄一命。Русский мир, это называется русский мир.
Кацапов вонючих будем душить, мы их будем душить. До Москвы дойдем, Москву, сука, сожжем всю этого урода 7-месячного Путина. Мы, сука, ему горлянку перережем. 保罗江卡代理店长也可讲，当地有1.3万人，俄军攻击了后，有200人失踪去，凶多吉少。乌克兰检察总长表示，在基辅州为俄军手头解放的城镇，保罗江卡被杀害人数上济，可能超过引起国际舆论的布查大屠杀。目前，乌克兰部队也搁伫俄军撤离的基辅市周围城镇轻度地雷，呼吁民众先莫着急转来。俄军包围基辅一直攻袂落来，撤离行动无代表放弃。美国甲乌克兰的情报拢显示，这2万外俄军已经互人派去白俄罗斯也是俄罗斯进行补给定组，未来真有可能锁定乌东地区发动大战。在乌克兰官方呼吁下，哈尔科夫、顿涅茨克甲卢甘斯克的民众已经加速撤离，避免去互战火弹着。1986年发生过严重核灾切诺比核电厂2月开战初期，就互俄军攻占，即摆总算重新升乌克兰国旗。战前传出俄军伫辐射污染严重禁区红色森林乌防空湖，造成士兵严重受害，也毋过俄方否认。乌克兰军方提上新的空袭画面，会当看到当地确实有无路用的防空湖，也证实俄方无顾军人性命的残酷事实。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俄罗斯去入侵乌克兰，这是引起全世界不满甲愤怒。天主教的教宗方济各伫梵蒂冈接见对乌克兰内的青少年代表，伊伫演说的时，嘛有谴责俄罗斯发动这场战争。教宗方济各摕乌克兰国旗搁长长针旗啊，现场有热烈的扑克声。教宗尾下演讲中，除了谴责俄罗斯发动战争，也批评大国侵犯边仔的小国这种行为。Ma purtroppo la logica dominante è quella delle strategie degli stati più potenti per affermare i propri interessi, estendendo le aree di influenza economica o influenza ideologica o influenza militare。根据外电报道，布查传出互人屠杀事件了后，俄罗斯要求安理会召开调查会议。啊，毋过真侪届气候论坛主席英国拒绝。一直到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对安理会发表视讯演讲，有关布查事件讨论才变做会议内容。教宗的演讲也提起国际社会第二次大战了后，将国际人民改造联合国。啊，毋过世间人看出来无学着假事。È andata avanti la vecchia storia di grandi potenze concorrenti. E nell'attuale guerra in Ucraina assistiamo all'impotenza dell'Organizzazione delle Nazioni Unite。在其他抗议俄罗斯的反战活动方面，德国柏林的国会大楼前，真侪民众摕乌克兰国旗，都伫涂骹倒来方式假做死人，来哀悼乌克兰战争的死者。另外，乌克兰西部大城也是极右派民族主义的利沃夫，当地民众用点蜡烛的方式表达抗议甲哀悼。最近，伫国际媒体真有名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切拉哥发表视讯演讲，伊特别用俄罗斯语呼吁俄罗斯民众加入反战的行列。泽伦斯基讲，无起来对抗俄罗斯政府的压迫，都会一世人拢判纳粹同款的罪名。公司新闻戚家人编译。那联合国昨昏有投票，以93票同意、24票反对、58票弃权，通过要暂停俄罗斯伫联合国人权理事会成员的资格。俄罗斯是认为这是因为政治动机，那乌克兰是感谢全世界收听。就算俄罗斯已经事先就警告联合国的成员，若是伫咧美国踮人权理事会所推动的暂停俄国资格提案到赞成票，会被看作是双边关系无友善态度。因过初次投票的结果，93票同意，24票反对，58票弃权通过。I care that the Russian Federation was suspended and was very impatient and almost immediately capitulated by withdrawal. I'm quite satisfied with the result. В качестве неправомерного и политически мотивированного шага в целях демонстративного наказания суверенного государства-члена ООН, осуществляющего независимую внутреннюю и внешнюю политику. 俄罗斯是2011年利比亚了后，第二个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停权的国家。
美国这项提案是基于俄军伫咧乌克兰侵犯人权的行为，验过投赞成票的是比联合国大会伫咧顶5月要求随停火，抑个俄军撤军2项决议案抑搁较少。这2项决议案至少拢有140个国家支持。伫即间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伫接受英国媒体访问时阵，承认俄军伫咧乌克兰有正大的损失，也再一次讲布查定事件甲俄罗斯无关系，战争有可能结束。Of two people's republics that were suffering for 8 years from heavy shelling from Ukrainian military people. No one would mention that. It's not a conspiracy, actually. It's a bold fake. Our military are doing their best to bring an end to that operation. And we do hope that in coming days, in foreseeable future, this operation will reach its goals or will finish it by the negotiations between Russian and Ukrainian delegation. 英国广播公司 BBC 报道，俄军甲乌克兰北部的村民当作人马盾牌来反击。西方的官员甲军事家分析，未来几礼拜，俄军将会伫咧乌克兰东部展开激烈的攻势。乌克兰要求北约提供援助，北约是讲已经传好加强支援，不过无讲要提供多一寡武器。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今日国际上抑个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欧盟表示，已经通过禁止进口俄罗斯的煤炭，嘛不准俄罗斯的船只驶去欧盟的港嘴。另外，7大工业国集团嘛禁止投资俄罗斯的能源甲一寡重要的产业。来关心以色列的特拉维夫市区，人较侪所在传出枪击案，上无有造成2个人死亡，8个人受伤。目前无清楚嫌犯的动机。不过美联社是报讲，当地巴勒斯坦人伫头发动攻击，以色列局势有较紧张。来关心美军参谋首长联席会议的主席密利，伊是表示，台湾上好的防卫爱台湾人家己做，美国敢若是协助防卫尔。若对中国上好的恐吓，就是互因知影拍台湾真困难。镜头转来咱国内来关心唱出这条经典的台语歌，亲像是《飘浪之旅》，妈妈，请你也保重，互咱的故乡，咱国宝级的台语歌王文夏初六暗过身，伫昆明中去做生啊，伊才甲94岁。离开故乡，深深的乡愁，和报道歌王文夏黄昏的故乡深情唱出。超过1架子，把红甲掠袂掉的怀旧老歌，是当年无法度等在台湾的政治黑名单游子，唱甲会流目屎的歌。文夏为少年唱甲到一直到90岁，单田依然真有力。2018年已经90岁，报道歌王文夏依然公开演唱，演讲是台湾歌坛走跳上过歌手。我名王瑞辉文夏，高雄2年就创作出第1支台语歌《飘浪之旅》。33岁时阵组成文夏4姐妹乐团，红梅站台，会唱会演出11部台语电影，灌超过1200支台语歌曲。若想起故乡，目屎就流落来。文夏红蝶维权时代，连这首单纯思念妈妈歌曲，也被认定扰乱军心，被禁唱。不过，就算伊到老，依然挂心台语歌曲传承。不过最后伊讲，伊放心咯。这年轻的，像陈升的我爸，当初在那五月天，大家恁唱我个台语歌，我就真放心，讲啊，安尼也阁有人这帮人。有悲情，有轻快，文夏歌声，迄个时阵传遍大街小巷。带年岁相差25岁学生文香，两人一直牵手到老，得到各式荣誉奖项，也比袂过伊歌声安达真地带人心的才情。前日暗时因为器官衰竭，伫困梦当中过身，享年94岁，家上归途。报道歌王文夏不只是再会啊讲多，也告别人生。春要归，春要离开，再会啊讲多。
记者综合报道。94岁国宝级的台语歌王文夏过身，家属今麦决定用基督教的仪式来甲送。公司台语台4月17暗时10点，卖播出宝岛歌王文夏演唱会，来怀念伊的歌声。宝岛歌王文夏初6暗伫溃面当中过身，享其寿94岁。家属透过台湾优质生命协会对外联络，目前决定采用基督教仪式。安息礼拜日期，高爱丹决定了后再公布。在晚上差不多8、9点、10点的时候，其实他还脑筋很清楚，还跟养护中心的人有对话，所以并没有什么特别的不舒服。然后到了11点多就走了，这样子是在睡梦中走的，对，很安详，很安详。各位先生、各位小姐，我就是文夏，多谢今仔日大家来看我的电影。本名王瑞豪的文夏，1928年出世伫台南。1949年，还搁咧读册时阵，就创作第一首台语歌曲《飘浪之旅》，嘛做乐团演出。伊伫1956年甲台南亚洲唱片合作，后来搁做文夏4姊妹合唱团演台语电影，拢轰动一时。代表歌曲《有黄昏的故乡》、《妈妈请你也保重》、甲迄个小姑娘等等。协会表示，文夏老师伫社会公益嘛付出真济。小巨蛋、新庄体育馆，或者是安养院、养护中心，其实他跟我们走遍了很多的地方。他跟他太太文香手牵着手，然后一起来做公益，其实是非常感动的。文夏伫2004年得到文化总会国宝级艺人奖奖，2012年嘛上颁金曲奖特别贡献奖，2020年又搁得到台北文化奖的特别奖。公司台语台4月17暗时10点会播出宝岛歌王文夏演唱会，请大家做伙来怀念伊的歌声。记者郭文长随台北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民进党屏东县长初选的结果，即马出来啊！这是由现任的县长潘明安小天的不分区的立委周春美摕到胜利。初选民调结果出来，民进党不分区立委周春美确定胜出，有希望代表民进党投入今年底屏东县长选举，支持者甲团队拢非常欢喜。得胜初选过程，甲曾水雄、张家彬竞争激烈。赢得民调的周春美无袂记咧感谢两位对手，也表示会将两个人的建议纳入家己参选规划中。我也会向2位委员来请益，把这段时间大家对屏东的愿景，大家对屏东的打拼，把他们很棒的政见融入我将来的规划当中。电话民调3600通，以周春美、曾水雄、张家彬3个人分别甲竞争对手苏清泉对比方式进行。统称民进党党中央甲另外2间民调公司的结果，周春美58.99%，曾水雄51.64%，张家彬44.87%。周春美摕到民调冠军。咱20民进党中执会提名通过，那年底赢得选战，将争做屏东第1位女县长。候选人已经产生了，我们就祝福他，我们也会去协助他，那大家一起来努力的一个拼战，这也是我们民进党的一个传统价值。我会和我的团队配合县长提名人，为民进党在屏东赢得年底大选，团结一心，才能迈向胜利。民调失败，曾水雄甲张家彬拢展现风度，也表示会全力支持党提名的候选人。比较民进党精选，大家也确定，国民党也无明确精选，也好屏东县党部有淡薄仔着急，向中央发声动作要紧。已经勤走基层几啊年的前国民党立委苏清泉，早早就表态要选县长，互民进党看作是主要的竞争对手。记者综合报道。前总统陈水扁伫昨昏举办国际记者会，伊的目的是要说明伊的国父纪要会这个官司，伊无违法的所得，嘛要证明伊的清白。也毋过，伊目前保外就医办记者会，敢有搭红线？台中加讲会收集证据来评估。名誉是人的第二生命。强调无违法所得，佮提出资料证明21项公务支出的1.33亿，比公务收入的1.04亿佮较济。前总统陈水扁为着官司拍败16档的国务纪要会这案举行国际记者会，佮提前总统马英九伫台北市长任内的特别会案，互判无罪做例，质疑司法有相同标准。我们全部都是如同刚才所讲的，光是21项就高达1亿3000多万。
因公支出，所以跟马英九还是有很大的一个不同。那我相信，只要没有双标，大家可以做一个参考，也请各位能够做一个比较。陈水扁国务机要会这案对2008年1审判无期徒刑，一路拍到高院经1审判无罪，目前最高法院发回高院经2审审理当中。不过陈水扁因为保外就医停审，单届辩护律师主张陈水扁的看守吴淑珍也应该对伊停止审理。陈水扁正就伫咧后届开庭的4月7日前一天举行记者会，时间是引人注意。法务部处长蔡碧中伫初7到立法院备询的时，针对陈水扁保外就医举行记者会，敢有违规时唔愿回应。抱歉，没有。这中间的部分，抱歉。所以有事先了解过了吗？毫不请假吗？每一个事情都要去一个电脑再去按照事实去评估。台中监察表示，收集相关事情进行评估。另外，陈水扁也互问到，敢会希望总统蔡英文来特赦。陈水扁讲，这是一个无期待可能性的问题，何必加问？唔通想济。记者综合报道。清明连假过后，屏东小琉球的疫情有变较紧张，因为有3个外县市的确诊者捌去过小琉球，其中有一对男女朋友，搁伫小琉球踮4天。另外，搁有一个民宿业者嘛确诊。县政府即马赶紧伫小琉球设体检站，当地民众嘛小心要去注意风险。透早东流线的船正常出班，不过游客变真少。清明了后，小琉球已经传出有3位确诊者来过，要求游客唔知影。会担心一定会啊，但就是自我防护要做好。当天来回的，当天来回，所以应该是比较没什么影响吧，因为没有过夜嘛。平拢算有清消过啊，嘛大家拢做筛检过。东流线交通船每一摆出班了后会消毒。员工开始挂护目镜，因为其中2位确诊者捌伫小琉球4天，去过真侪景点甲餐厅。即马佫传出有当地业者快筛阳性，居民足紧张，琉球卫生所拢是人。如今有重叠的话，建议你们去3楼工作 PCR 哦。卫生所外口发免费的快筛剂，一捆仔就发出要1000份，内面排队要注疫苗的人嘛真侪。因为被吓到。有确诊者被吓到，我们是来打第3剂的。居民赶紧来注意风险，药局、超商的快筛剂嘛真抢市，有的已经卖了。卫生所表示，体检站对初6下晡到初7中昼已经体检570人，拢总发出2000份的快筛剂。另外，琉球民宿有的已经自主休困，其他业者嘛接到游客问退房的代志。疫情已经冲击小琉球的观光。记者邓家文、罗伟做屏东报道。最近这几天，美食外送平台服务这款经济规模愈来愈大。伫大街小巷，拢会当看到外送员骑奥多摆载一卡箱啊，转来转去，这嘛已经成做这个世代缩影。青春咱的网节目伫明仔载暗7点半，要带乡亲来看，这20-30岁啊的少年家，这外送员的日常生活。奥多摆顶悬架2卡箱啊，不管是透风落雨，也是大日头，外送员的身影，伫咧街头巷尾奔波走踪。根据2022年1月份劳动部职业安全卫生署统计，全台湾总共有121000人加入外送平台，伫咧送食食。工时自由，好上手，外送诚侪少年人伫即个时代趁钱生存，兼顾走出梦想的方式之一。一边演出啊，嘛会当一边做 Uber 啊，所以可以让我的生活费有一个平衡。逐日10几点钟的工作时间，少年人短短的青春全消失去。不过对因来讲，外送工具电脑诚做绿梦的半中站，会使互好好思考未来的路要安怎行。你就算讲，互你走10档。你10档以后，你嘛是外送员，这对你以后的发展是无较好。我即摆就真正是想要甲程式语言学好，啊，就是较挖迄个方向去安尼。团队人的基本需求，为了生存，开始的多次社会体检，骑奥多摆走外送，是这个时代少年人的缩影。因伫咧艰苦忧闷的生活当中，哪行哪看。
发现人生的另外一个面向。记者吴定武、黄文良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来去有100年历史的新德观古迹新堡的破厝，经过整修了后，去年已经对外开放参观。即阵是搁成立工作站，而且是以潘氏家族的墓役商号号名做金号号，带民众透过展览来认捌这段发展的历史。新堡的潘厝是潘家的先人在1861年所起的，已经有160栋的古迹。经过修复，去年重新开放。这届特别以潘家当年家族墓役的商号金号号为工作站号名。我们潘家也非常的高兴啊，有这个文化工作者进驻这一个据点呐、未来的工作站呐、能够更发扬啊，就是不但只是一个据点而已。那么我们也希望让这些整个环境啊更好。工作站未来会透过空间参历史小介，除了让民众会使了解建筑背后的家族故事，也进一步了解新堡的在地故事。过去的研究大部分都是做一个单独的一个的，那我们现在其实试着把它串联在一起。其实我们的目的是希望让大家可以发现新埔其实是个很有趣的地方。再造历史现场的计划的方案，包含访谈在地的耆老，以及跟在地居民的链结，还有在地的一些企业跟商家，还有公部门。我们希望呢，从这里作为起点，打造不一样的新埔。目前工作站主要是办主题展览，未来会参地方团队以及社区营造合作计划。和老街、老厝发展出新堡观光新特色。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昨4月初7是言论自由日，嘛是咱台湾民主运动前辈郑南榕过身的日子。文化部经济工伫中正纪念堂举办台湾言论自由之路的开幕典，要伫威权空间内底展现一路行来苦楚。自由时代周刊的编辑室规个小甲乌噜噜。1989年4月初7，周刊创办人郑南榕为着捍卫言论自由，唔愿接受警方拘提，伫咧杂志社当场自焚身亡。这个场景即马就重现伫咧中正纪念堂的电视厅。希望台湾的社会不要忘记郑南榕先生当时坚贞、坚持、坚定。言论自由100%。伫咧维权空间内底展示的，要包括白色恐怖受害者陈武定的优惠甲艺术品，含台湾追求自由路的重要人物杨奎、雷震、彭明敏等人的史料，呈现台湾对1947年到1992年走向自由的过程，拢伫咧即届国家人权博物馆甲中正纪念堂管理处共同主办的台湾言论自由之路展览内底。文化部特别经4月初7言论自由日开幕，就是希望向前辈者致意。那么今天台湾的言论自由呢，虽然已经扫去内部的独裁者的威胁跟迫害，但是呢，外来的威胁仍然存在。所以这是这个展呢非常重要的一个意义了。从中正纪念堂堂外走到这个堂里，花了数十年，这只是一个开始。未来台湾的自由之路要如何走下去？取决于大家的智慧，以及在关键时刻意志力的展现。这条中正纪念堂的转型路行超过半世纪，会当促成这届展览，为着民主前辈拢讲对台湾社会意义重大。不过，因要是希望维权当中会当量查拆除，让自由的灵魂会当真正自由。记者阿敏真郑派文台北报道。菲律宾是全世界含有塑胶垃圾污染上界严重的国家之一。不过，当地有一个服装设计师，过去这7档拢专门咧收这塑胶垃圾，甲变做礼服，甲变做洋装。咱来看伊独一无二的作品。用做衫的车伫咧车衫，不过详细看，伊车的毋是布，是黑色的塑胶袋啊。无偌久，伊就做好一领黑色的蓬蓬裙。Ito yung mga bubble wrap na binabalot sa mga delivery. Sa mga ino-order ng mga anak ko, sayang pa siya, mapapakinabangan pa natin. Ito medyo malapad. Gagawin nating top ng ating black gown, black ball gown. 菲律宾的服装设计师诺拉，佮对袋仔内面提出一根泡泡纸，这是行物件去弄掉包伫咧外口的包装纸，
诺拉讲，这种材料上适合摕来做衫。在过去7年来，诺拉收集各种废弃的塑胶本素，经过设计制作，做做一丝一丝的礼服。伊讲用这种材料做衫，唔但是俗也环保。 Halagang gumamit ng used materials or mag-recycle para makatulong tayo sa sa buong mundo na gumawa or maging creative and maiwasan din yung pag-imbak ng basura kahit saan-saan. 菲律宾是全世界海洋塑胶污染上严重的国家之一。在疫情期间，诺拉也是一直创作，推广用回收材料做衫。公司新闻王炳文编辑。墨西哥强迄济种的小头的赤海猪，全世界即马数量剩无到20只。对这动物来讲，上大杀手是海底希望啊！ 所以，当地政府甲保育团体伫今年初已经发起运动，限制伫保护区内底讨海掠鱼。设检查站检查物件，墨西哥下加州的渔民即马若无思考，袂使随便出海。关键原因是因为附近的库地之海，去年9月时阵发现最头次海猪的阿鱼仔。 细头次海猪长1公尺半，重5公斤，是世界上上细只的鲸类。因为较细只，正容易互鱼网甜掉而死亡。目前全世界剩无到20只，已经被列做极度濒危物种。亚青里奥纳多·迪卡皮欧就捌拍广告要帮助因，一旦发现因的阿鱼仔是保育界天大的好消息。 We thought there were 3, so but we saw 1 or 2. Again, it was it's hard to see them with the weather and one thing another, but clearly they are breeding, and that is really good news. 为着要救小头次海猪，墨西哥政府甲保育团体今年1月开始制定执行机制行动，管制这个区域掠鱼的人数，也限制保护区内面非法掠鱼。 今年到即马，海军就协助回收70个渔网，不过成效有限，上大问题也是这个非法掠鱼。 No es nada más de una forma arbitraria o que nosotros la impongamos, sino es un trabajo con ellos previo para que se establezcan así. Y ellos también están de acuerdo porque hay pescadores que hacen todo lo que tengan que hacer en reglamentación, permisos, etcétera, para poder salir, pero hay quienes no lo hacen definitivamente. 当地海军讲，会24点钟过保护这款小头次海猪，尽量维护因的生存机会。不过，对无守法的渔民，甚受法则惩罚。墨西哥政府无明确的回应。公司新闻徐婉玲编辑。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加18度，上悬28度。 中部的温度上加17度，上悬29度；南部的温度上加17度，上悬29度；东部的温度上加18度，上悬26度；外岛的温度是14度至25度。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